如果你最近也是这个状态，这个视频一定要点赞收藏。首先是最近都在讲的霍川川姜汤，查了半天才从韩明成老师那里知道，这是霍，这是川。姜汤呢，楼底下买生姜或小黄姜30克，去皮切丁捣出汁，加10克黑糖，开水冲这么一小碗，这是成年人的量。第二，米汤，准备2把精米，精米含油量高，米油熬出的量更多。清代医学家王梦英就曾称赞过，米油可代参汤，米油越厚能量就越足。养生壶烧开，日常当水喝。第三，李辉东老师推荐的3个穴位：一、天突穴，咱们脖子下面这个窝处，按揉它10到15秒，反复几次，可宣肺止咳、降逆止呕、化痰散结。2、鱼际穴，找到大拇指中部到掌骨连线处的中点，用大拇指点揉，有点酸胀就对了，清肺泄热、利咽止痛。3、太渊穴，竖起大拇指，大拇指延伸处与手掌根部的窝处，大拇指点揉3到5分钟，宣肺平喘，赶紧试试吧。